徐墨尘，穆灵山为什么会跟雨薇合作而不是我们呢？这也只能怪你们条件太苛刻，我们的合作只不过是建立在利益上，并没有合约限制。你这是在树敌。经董事会商议，决定推举许墨尘担任 DI 新任总裁一职。那当然好了， DI 想上市最快的方法就是跟我们谈并购，让 DI 挂靠在我们雨薇旗下。就算 DI 要上市，那也是独立上市，是不可能被雨薇并购的。所以王总，以后可能没有办法跟你合作了。许墨尘，你是在利用我，利用完我以后就想走。商场上只有利益而已，没有利用。没那么简单。相信你也看到 DI 的新闻了吧？当初许墨尘背着 DI 和我合作，原来是为了给穆灵山的设计预热，开辟国际市场。他的目的是为了除去丁文孝，跟你合作是为了离间丁文孝和穆灵山，达成目的以后再把你一脚踢开，再转向我来压制 DI 的销售。你跟我都是受害者。许墨尘的这个仇我一定会报。我正有此意，信穆就是我们的机会，我们合作吧。王总，你有什么计划吗？艾琳娜的嗅觉还是那么灵敏呢。那是自然， DI 要进军国际市场，许先生可有海外通路？我想这应该是信穆最缺失的部分，而这一项刚好是我的专长。如果你有这个意愿，我想海外代理就由我来全权负责。 OK， 那咱们见面聊。但我觉得穆总监如果能够亲自参与是最好不过的，只有更了解设计的理念才能更有力的推广。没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约在好时间。穆总监，我们又见面了。阿丽娜，客套的话就免了，直接进入主题吧。相信穆总监也清楚， DI 想要进军国际市场需要的不仅仅是设计，宣传跟造势都非常的重要，由我来当海外总代理，穆总监应该不会反对吧？我不反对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我希望能跟穆总监留个联络方式，方便我们及时沟通。唐总，我们的设计稿已经完成了，如果穆总监确定没问题，我就可以把设计稿发给你了。好，谢谢。喂，蔡宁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是，穆总监。穆总监，你脸色好差。蔡宁，我知道你对我特别忠诚，只要我离开 DI， 你一定会追随我，但是这次我希望你不要这么做。可是信穆不是才刚刚开始吗？我有我的理由。蔡妮，我希望你能答应我，你和你的设计团队继续留在 DI。 我不想因为我个人的原因害你们全部失业，这是我目前唯一能为你们做的。穆总监，还有一件事，
希望你能帮我。穆总监，请说。你修改的设计我已经让工厂停止生产了。什么？因为这一波修改的设计被宇威抢先发表。又被剽窃，肯定是言下。我昨天晚上去了萧氏光年制衣铺，并没有找到有力的证据。林山，你先好好想一下，你完成设计稿之后是直接交给蔡宁了吗？那天我完成设计稿，墨尘刚好来找我，我就让他顺便交给蔡宁了。不会是？不可能，墨尘的父亲是 DI 的创始者，他不会害 DI。 只要签了这份合同，成为这家店的股东，我就永远是你的专属模特。为什么这么坚持一定要成为这家店的股东？因为我的梦想没有你就无法实现，而你呢，没有我就失去了胜算。你成全我，我成就你，咱们谁都不欠谁。好，我签。魏灵山，你终于回我电话了。你来好事一趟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怎么就你一个人？我让他们离开了，因为有些事我不想让别人知道。灵山，出什么事了吗？这所有的一切真的是为了完成我的梦想吗？当然了。你对我所有的好，一路陪伴，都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文笑欺骗我，瞒着我，你会吗？我回答不出来，起码是这漫天谎言中最好的回答。你所有的为了我好，为我着想，都只不过是为了你夺回 DI 的私心。我真的不明白，在文笑心里，在你心里 ，DI 就真的那么重要吗？为了争夺总裁的位置，能不择手段，欺骗陷害，我穆林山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，不是你们争权夺利的工具。因为你，我所有的努力都变成了笑话。我最爱的人失去了一切，而我拥有最可笑的人生。这一切全是拜你所赐，许墨尘，你的心还在吗？
林山，我做的这一切都是想替我父亲夺回李爱。我觉得我没有做错，我利用你，我是想让你永远陪在我身边，让那个不爱你根本就不在乎你的丁文孝滚出你的心里。给我点空间。如果我心里装的是你，那只会让我想到你利用我的细节，让我觉得恶心。就算你恨我，那也要比看到你和丁文孝在一起来得开心。徐墨辰，你会为你所犯的错付出一切代价的。极力掩盖修饰的阴谋，最终还是抵不过事实的真相。你们宣发部门进展到哪儿了？许先生要看信木的宣传计划和预算。信木所有的设计资料全都不见了，穆总监信木的设计稿全没了。喂，许先生，穆总监的信木设计稿不知怎么回事全都不见了。蔡宁呢？没见着人呀。这难道是林山对我的报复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先说。好，我先说。昨天的事情是我不对，我说的借鉴吧，只是要你参考，并不是。因为我误解，所以。没关系，你要是不能完成的话，我可以找别人帮忙。这是我分内的工作，我不想麻烦别人。行。但是你不能因为赶稿就熬夜。你放心，我已经知道要借鉴谁的设计了，就算是照抄也不算剽窃。谁啊？我严家的传家宝。哦，你觉得他们会有意见吗？不会。我马上开工。欢迎光临。哦，我是来找丁总的。什么事？这是穆总监让我交给你的。那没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嗯。穆总监找你为什么不直接告诉你，还要写信？我也不知道。文潇，我已经离开 DI 了，我知道我犯下的过错很难弥补，我所有过激的行为都是因为我爱你。我已经不奢求得到你的原谅，但请你相信我，不管在哪里，我永远爱你的心是不会变的。哪怕我和你在最遥远的距离，也都住在离我心脏最近的位置。我不想留在充满谎言的世界，所以我选择离开这里。文潇，我唯一犯过的错就是剽窃言下的设计。我不想信木再成为许墨尘的帮凶，一切的过去我都想抹去。我期盼所有能重新开始的机会，让我失败的人生获得新生。灵山，灵山要离开地爱，要离开这里。啊？那你还不去追他？我追他回来能说什么？
丁文笑，你真的舍得穆总监离开吗？他没有犯下天大的错，就算是错，也是因为他爱你。你不去是吧？那我去。追他回来你能说什么？你只会更加刺激到他。那你就去啊，能把他追回来的只有你。去啊。文笑，文笑。哎呦，为什么看着他去追穆总监的背影，心里面会有种莫名的失落？这什么事儿这么急呀、啊、这孩子。言下，文笑急急忙忙的是去哪儿啊？你是不是又耍脾气把他给气跑了？妈，丁总有急事儿。他什么都没有了，能有什么急事儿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文笑可是个好孩子，过了这个村可就没那个店了，你得抓紧啊。他去追他的未婚妻了。未婚妻？瞎编吧你就。他的未婚妻就是 DI 的设计总监穆灵山。你给他挂了什么迷魂汤啊？阿姨，我想您可能有误会，公司最近有比赛，确实比较忙。你输定了。输的是你女儿。你谁啊？凭什么插嘴？我是 DI 的首席设计师，也是你女儿的上级主管，更是丁文笑的。林山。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怎么不说了？说不出来了吧？我告诉你们，别仗着你们人多公司大就可以随随便便欺负人。啊，就那个凶巴巴那个女人啊，啊，不可能！我跟你说，是男人都不会喜欢她。是丁总的父亲指定的结婚对象。灵山带走了一切，我所有的期待都幻灭，我的心将进入了永夜。徐墨尘，这就是你干的好事，那也是因为你和你的父亲。徐墨尘，如果你真的爱慕灵山，你现在就把他追回来。在慕灵山心里只有你，没有我。无论我为他做什么样的事情，都无法逃脱你的魔咒。能伤害他的是你，不是我。徐墨尘，你觉得你失去了灵山 DI 能撑得下去吗？别老跟我 DIDI 的， DI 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徐墨尘，如果你现在后悔，你就赶紧去把他追回来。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相信我许墨尘就是要证明给你看， DI 就算没有你也不会倒下。
蔡宁，穆总监去哪儿了？徐先生，穆总监没告诉我。穆总监心目的设计稿怎么会凭空消失？这个我不知道啊。徐先生，您是不是怀疑我干的？如果是，我可以立刻辞职。蔡宁，我只是不想让设计部再有任何事情发生，你先去忙吧。徐总，信木的设计稿丢失，样页不见了，可下一季度信木的记者会已经发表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……能不能先别烦我？是，徐总。周琴，穆总监的事千万不要外泄。穆总监呢？你为什么不留住他呢？如果把他追回来的唯一条件是要我跟他结婚，你真的希望我把他追回来吗？他是你未婚妻，就算结婚也是理所当然的，不是吗？但是我不爱他。你觉得勉强来的婚姻会幸福吗？我不想成为阻碍灵山幸福的那道墙。丁总，行了，我不想再讨论这件事了。严冬还在等你的设计稿。如果这私人定制计划大获成功，那么你不就是网红界的白富美，而我就是物流界的高富帅。这理想很丰满，但是现实却很骨感，你别想得太美啊。哼，这人啊，如果缺乏想象力，那么人类的进步就无法飞跃前进了。你想啊，古时候的人他根本想不到现在会有飞机，有电话，还能登上太空，这全是想象空间的演变。说的一套一套的，好像你想了就真能实现似的。哼，想又不犯法。就比如，我想象着我和你。停！快把你脑中那些污秽的念头给我拿开。嗯，我是说。就比如我想象着我和你在风景优美的沙滩牵手漫步在夕阳下，多美啊，哪儿误会了？不对，你该不会想的是滚床单吧？你再乱说，信不信我把你掐死。哎呦，你掐我试试看。掐你就掐，滚床单了！任旭，你是我豆腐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去消失挂你。哎，等会儿我陪你去。文笑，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私人定制出什么问题了？不是，是因为灵山。穆灵山他怎么回事？他离开 DI 了，而且他连同信木一起带走了 ，DI 会出大问题的。我说你操什么心呢？许墨尘把你和 DI 切得一干二净，就是不想让你参与 DI 的任何事物。对于 DI 而言，你现在只能算是一个圣贤人。贤人就贤人，怎么还圣贤人？就是剩下来的贤人呢。哈哈哈哈，这种笑话一点都不好笑。你现在和 DI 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专注于私人定制才是最重要的。
什么？穆林山离开 DI？ 嗯，然后我让丁总去追他，结果没留住。那就是丁文孝做的选择。什么选择？这就是，哎，你们女人不懂男人的地方了。如果丁文孝真爱穆林山，能让他走？哦，留下一个不爱的人去伤害爱的人，这种事儿傻子才干得出来。明白了吧？不明白。我说我平时都够迟钝的了，怎么你比我还迟钝？那我不就有机会了？哎，嗯，想啥呢？没有啊。没有？嗯，你刚刚的表情好像是在说，我说你是高富帅，将来绑架了。行了，别秀恩爱了。思琪，你工作做得怎么样了？我已经发布公告了，大家都期待着。好，那我也要加快进度了。告状这事儿忘了吧？你没看到大人在忙，暂不受理，改日再判吗？哼，嗯。这远离喧嚣的古朴，蕴藏着时间的沉淀，似乎就是我所需要的那份安宁。赶走了丁文孝，夺回了属于你的 DI， 却让我失去了灵山。我不知道改变了曾经的一切是对还是错，往后 DI 的命运我真的能掌控吗？时尚的潮流淹没了时光的消逝，如同在繁忙中忘了心跳。闭上双眼，仿佛过去的一切还留在昨天。怎么样，设计稿画得如何？还算顺利吧，这是我今天完成的部分。这么多，那是不是再有两天就完了？差不多吧，我继续画了。别画了，我不想你太劳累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丁总。嗯，怎么了？说。
没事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先走了。要是我真的问了，他的回答会是什么？还是不知道答案的好。我知道你想问什么，但我的回答是你真正想要的吗？文董，穆总监现在已经离开了 DI， 也带走了信木所有的设计。你知道严重性吗？我当然知道，所以才来找您商量解决方案。这个秘密是藏不住的。我知道，其他股东们要是知道了，一定会引发 DI 股东撤资的问题，所以我才来找您用替代方案度过这次危机。还能有什么替代方案？你还记得言夏吗？他上次 DI 滞销不就是因为他吗？他取代不了穆灵山。文董，以为这一季的设计师确实是穆灵山，但他用的设计稿是言夏的初始设计稿，经灵山修改之后发表的。这也证实了丁总之前的设想，并且 LM 不是也喜欢言夏的设计吗？现在灵山不在，能够完成细木设计的言夏是唯一的人选。文董，您一定不希望 DI 十几年来的辛苦经营就栽在这个跟头上吧？我希望文董您能支持我度过这个难关。喂，临时股东会议？穆总监和信穆都一起消失了，那么接替穆总监的人会是谁呢？哎，蔡姐，丁总会不会直接提拔你做穆总监的位置呀？穆总监的位置我是绝对不会做的。哎呦，蔡姐，穆总监人都走了，你又何必那么忠诚呀？别忘了，穆总监对你们的好，如果不是他，你们能留在 DI 吗？现在 DI 已经岌岌可危了，说不定就栽在信穆上。你们如果谁想辞职，我立刻批准。喂，喂，蔡宁，我已经住下了，你放心吧。穆总监，你这一走，整个设计部都人心惶惶的，我怕我会控制不了。蔡宁，我现在已经不想知道关于 DI 的任何事了。是，穆总监。蔡宁啊，你以后别再叫我穆总监了，叫我灵山吧。嗯，灵山，那你能告诉我你现在在什么地方吗？有空时我去找你。嗯，那你要答应我，不能告诉别人。徐总，你不用惊讶，今天这个会议是由我来发起的。之前王董的一些股份已经都卖给了我，这个会议呢，一方面我要跟大家认识一下，再就是我有问题要当着各位董事的面想要请教一下徐总裁。王总，您说。据我所知，穆总监现在已经离开 DI， 这件事情各位董事都知道吗？嗯，还有他的离开也一并带走了信穆最新一季的设计方案。
那么我想请问徐律师，现在信牧正要大举进攻国际市场，那下面的计划想要如何执行？王总，您会收购 DI 的股份，应该是想并购 DI 吧？在座的各位股东，你们想 DI 永远属于宇威吗？如果不想，我有办法解决信牧的问题。好啊，我倒想听听徐总裁你的高见。妈，你这又发什么愁啊？你说这丁文笑他怎么就有婚约了呢？哎，这样你姐不就没希望了？妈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有婚约这么一说啊？您啊，就别太担心了啊。现在是只要没结婚，人人都有机会的时代。真的呀？当然是真的了，时代不同了。哦，还有妈，你想想看啊。为什么丁文孝在落难的时候不去找他的未婚妻，反而来了我们萧氏光年？这就是代表在他心里根本不认可这桩婚姻，所以他才会来咱们家。对了，哎呀，那就是说你姐还是有希望的。哦，希望我一切顺利。灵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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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说你天天在这拜，要是有用的天上不掉设计稿了，还要你画来干嘛？你说是不是？这是一种寻求心理安慰的方式，你懂不懂啊？你行，那你就拜吧，别招来横祸才好。丁文笑，不要乌鸦嘴。不不，徐总，这是言下的合约。丁文祥，我不得不感谢你签下了这份合同。真没想到许墨尘竟然给我来了个回马枪。怎么，王总，这刚进 DI 就失利了？ DI 那帮老古董们死守 DI 这坛死水就是不放，我真想不明白他们在想些什么。这水干了，他们自然就会离开。你有办法？单靠我一个人是行不通的，必须你我并肩作战。只要可以拿下 DI， 我都可以配合。别闹。两位不用很意外，我今天来呢是找严相有事情。你来干什么？找我什么事情？我想两位应该还记得这份合约吧。丁文孝，这合约上的条款严相可能不太懂，但是你很清楚啊，你要不要向他解释一下？我已经向贵公司递出辞呈了。辞呈是递了，但是丁总并没有赞同，所以合约依然有效，对吧，丁总？在合约有效期内呢，言下所有的设计
都隶属于 DI 集团所有，不得转让，不得出售。如果违反的话，将赔偿 DI 所有的损失。这项条款，丁总会向你解释，我呢，就不做解释了。眼下，明天公司见哦。丁总，这是什么条约啊？竞业禁止条约。那消失光年，私人定制不就全部终结在我的合约里？